淘盡少年時，少女不更事，夢回雙之畔，栽醉在何處？這是一首充滿懷舊與感傷的現代創作詩詞或歌詞，用古風的意象書寫了對逝去青春與故友的深切懷念。這4句詩展現了人生從年少無知到夢後清醒的心理轉變。詩詞釋義：淘盡少年時，時光如大浪淘沙，將輕狂熱血的少年歲月消磨殆盡。隱喻成長是殘酷的篩選過程，留下的只有回憶。少女不更事，回想起那段日子，無論是歡笑還是淚水，都顯得那麼單純，不經世故。不更事點出了年少時的自戀與純粹，那是成年後再也找不回的狀態。夢回雙之畔，只能在夢中重新見到當初那些志同道合、互相扶持的夥伴，表達了現實中與故人失散的孤寂與無奈。栽醉在何處？這是一個無解的問句。我們何時又能在哪裏再次重逢？傳達了物是人非、天各一方的惆悵。核心意境：這首詩的核心在於重逢之難，它捕捉了成年人對社交圈流失的共同感觸。時間的無情用淘盡形容時間，帶有悲涼感。情感的真摯，正因為當時不更事，那時的交情才最珍貴。遺憾的留白最後一句在何處，將情感推向高潮，留下了長長的餘韻。